看这条无常鱼像不像样，大不大，有样没？怎么的，出家了，改行了，当和尚了，能吃上苞米粒了呢？哎呀，真难忘你了，这太年轻了，给咱给他放生吧。这小黑鱼还吃上玉米了，这一大早的呢，草鱼没钓几条，钓条黑鱼，放生吧。哎呀，好挺冲啊。嗯，